耶！看大刀，给大家看一下全景，然后我搭着伞，帽子都给他们了。哇，漂亮漂亮！城市里面习惯了，来到这边很新鲜，它就是新鲜的是吧？肯定啊。对呀。城市小孩没下过田，下田都要城市都要收钱的。你好，还好。不知道，不是意思。这个就是单个苗。哦。所以它可以每个季节都有收成，轮着种。这么大一片都是你的啊？这么大一片，哇，累死哦！Hello， 乐文。Hello， 我等会啊，你不是等会跑等会就对了。乐文，嗨，跟我 say hello。那个草莓，掏给他看。啊。哇，很有体验，哇，很有体验感哦，收甘蔗了哦，大刀来了，大刀。老爸在开始搞动作。你行不行啊？刀那个要斜一点，不是横着，啊，对，斜一点，对，要斜一点，斜一点下去，对。哇哇，厉害厉害，好不好玩？拿下去呀！哇！你拉不动啊？你能拉得动吗？拉，你拉，对，拉顺着。啊，掉了是吧？拉不拉得动？拔萝卜。别说了，还挺有力气的啊！哇，厉害厉害！很厉害的。好了，厉害。我给你砍，你也吃不了这么多。没这样。下来了。等一下，像你爸冲过来，然后你再说，好吧？可以。来，接。啊，对，厉害不厉害？厉害。挺厉害哦，这10来斤哦。是。它很大力。他力气挺大的。啊！再砍喽，这个大了再砍喽。这个。又过去，哎呀！是啊。要斜的砍下去，对。小心哦。对，要小心哦，他还知道提醒小心哦。把它掰下来。但甘蔗地挺舒服的，不晒呀。不晒。那个不用，我去把刀去立一下。
有那个刺毛啊，哦哦，带刺的那种那种结吧。结，对对。棒棒棒棒！哎，啊，太厉害厉害！哎，你看，太好忙了哇，厉害厉害厉害！哇，厉害厉害！哇，啊，一般他比你还着急哦，接。啊！我去我的天，跟哪有东西？耶！你一起入镜。耶耶！对，来个酷刑啊！耶哦！耶，看看这，怎么砍得了这么多？啊，你看着了，你睇住佢。哦，哦，人家是专业的。哎，还有虫虫，哪里有虫子呀？看着，小鸭子，等一下，让你砍在键盘上啊，好不好？好，你搬，给你搬，给你搬，来来来，给你看。谁帮我搬呀？哇，其实能吃的地方也不多，你力气好大呀，乐文。都到的地方也不多。哇，多你是超级飞侠啊，乐文。去拿小的，小心点啊，慢一点，走慢一点。对，哇，对，做这个不好做。等下键盘，我让键盘看会不会。走针，走一下针，走一下针。来，走，看一下，送，来，我慢一点，来，我帮你调好，把这个重力调好啊。看到键盘，来，啊， 1、2、3，开始，哎，走，我拿了，我帮他提一下后面就好啦。是吧？重呢？哇，哥，你儿子可以去健身了。哇，嗰個 NPC 偷我金隻遊戲都唔好偷啊！你偷一桶你就走啦你。啊，佢都係橙金隻啊？係啊，掉褲子了。到了嗎？他們是不是？是啊，是到了，係咪啊？係。我去前面跟拍先，你等我一陣。你好似去拍嗰個咩啊？啊？這個西藏在那邊。重地吧？我到前面给他拍一下，他好搞笑。棒，厲害！